可能少年团成员苏卡在他的职业生涯中与多名女性联系在一起，但其中最著名的两个名字必须是 LightBear 成员温蒂和 IU。两人都是韩国流行音乐界的顶级明星，两人过去曾合作过。众所周知，苏嘎和 IU 是童年朋友，由于他们的亲密关系以及他们彼此之间的友好程度，让很多网友引发猜测。事实上， IU 和苏嘎合作只是能希望提供与平时不同的音乐，虽然粉丝们希望看到两人之间有更多的化学反应，但 IU 和苏嘎仍然是好朋友。然后就是 LightBear 成员温蒂，两人约会的传闻是在一次现场表演后开始的。由于他们在舞台上的表现和他们在舞台上的化学反应，让很多网友觉得他们在一起看起来很好，甚至暗示两人之间可能会发生一些事情。而且在看到这两个偶像在不同场合中互相打招呼后，谣言继续传播，但两人从未回应过此事，所以真假不得而知。苏卡曾在一次访谈中透露自己的理想型，表示第一印象很重要，个性也很重要，对异国恋的想法也很憧憬。苏卡表示很乐意与非韩国人约会。其实出道以来，苏卡的绯闻很少，也没有公开过和其他人约会，全心全意投入到音乐创作。之前就表示自己太忙了，没有时间约会，所以也说明了他单身的状况，而且可能在相当一段长的时间内保持这种状态。爱豆韩社，每日解说最新韩娱，欢迎点赞和订阅哦。